今天我们教各位做一个海鲜粥，因为常常大家在煮海鲜粥的时候，有时候觉得说哇，海鲜粥吃起来很腥，或是粥煮起来也不对，不知道怎么煮起来，有时候粥又太太浓了，有时候不知道该怎么煮才对。那么我们今天从煮粥教各位哈，我们要准备的材料先介绍一下。我们要煮粥，当然我们要准备米，自己吃的话你用一般的米就可以了啦哈，也不需要什么特别找什么长米啊、糯米都不需要，一般这种米就可以了。除非你要米要很少，要很浓稠，你才要去用糯米。不然的话，我们用一般米就可以了，也不需要说特别去泡啦，也不需要特别去泡。当然你有时间泡也可以，但是没有必要。那海鲜的部分呢，我们今天就用比较常取得的，有虾仁、有鱼片、有这个鹅啊，有鹅啊。然后调味料的部分呢，我们只要准备盐跟香油。还有胡椒粉、白胡椒粉就可以了。然后另外呢，我们要准备一些葱、一些姜。你如果说很急，你把这个米拿去冷冻过后再来煮会比较快，但是那只是把它打碎而已，等于是把米打碎而已。看起来好快，但是你不能放，放一下子你就发现太浓了，好像在吃饭一样，吃比较软的饭一样。所以看你要干什么用。那我们教各位比较一般正常的做法，所以大概它的最少20倍哦，哈，然后你会想啊，水这么多，没有错，这样煮出来粥才会好吃，才会滑哈，需要一些时间让它煮，然后滚了之后，我们把米下锅。其实米下锅，有的人说是不是冷水可以下锅？可以，但是冷水下锅你要一直搅拌，不然的话米会沉到底下，糊化之后会粘锅。然后煮的时候呢，我再把它搅一下子下锅，在它还没有滚的时候，你要把它搅动。不要让它粘在锅底，好，滚了之后不要关太小。很多人煮粥习惯，浪费瓦斯，我把火关到小一点，让它米好像要动不动，这样让它飘一下飘一下，可是米很快就沉到底下，就会粘锅了。所以你一定要让它有足够的这个力量，让这个米浮起来，然后你把它关小一点点，但是不是很小哦，还是要让它滚动哦。你看这样滚动，能够让米飘哦。让它米能够把它滚起来哦，这样才会不粘，这样才不会粘到锅底。我们大概差不多都要半个小时45分钟。我们待会弄好之后再教各位怎么来弄其他的部分。好，我们现在粥哈，我们大概煮了半个小时了哈。半个小时之后呢，粥你大概还看得到一粒一粒的米了哈。但是我们广东粥喜欢就是要碎碎的，你要看不到米粒。那么我们有个做法哈，也不是勾芡，不是什么，我们用打蛋器把它打碎。用打蛋器把这个粥用打蛋器把这个粥呢，我们把它打碎一点，这样吃起来就不会吃到那么大颗的米粒，吃起来就比较绵密一些。那么你有人会想说，我煮粥的过程中可不可以加水下去呢？我觉得太浓稠，会不会加水呢？其实可以加，但是你要加开水，不要加冷水哈，加开水，因为你加冷水下去的话，粥整个就沉淀下去，很容易焦掉，所以要加的话，你要加开水，不要加冷水。好。打蛋器打一打，这个粥就很绵很绵了哈，这样绵绵的，颗粒就变小了，绵绵的。那么调味的话呢，我们加少许的盐就可以了，加一些些的白胡椒粉，基本上这个粥底就可以了啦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然后另外呢，接下来我们把火关掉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这些食材怎么办呢？有的人喜欢就这样加上去煮，可是这样煮的话有个问题，就是说它表面会有些黏液啊，你再怎么洗它还是脏，它会变成泡泡，而且有的时候会有腥味，鱼啊或者虾啊或者鹅啊会有腥味。所以如果你要做到说，我不喜欢那个腥味，我要干干净净的一碗粥的话，最好你把它烫过，用开水把它烫过。那我们这边就有开水哈。我们把这些东西全部丢下去，你只要把它表面把它烫熟就可以了，所以你不需要烫很久了。有的人虾子啊或者是鱼会把它抓个太白粉，但是煮粥我不建议这么做，煮粥你这样子反而黏黏的不好吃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把它放下来，因为我稍微烫一下而已，所以你要把它再煮一下，把它煮滚。不要太用力搅拌，因为鱼片很容易碎掉，鹅啊很容易破掉，稍微滚一下就好。这个粥的温度很高，稍微滚一下
最后再放一些香油，然后姜末、葱花，稍微把它拌一下，整个海鲜粥非常的香鲜香，没有什么腥味，哦，因为我们有加了葱花跟姜末，非常非常的香。你不只是煮海鲜粥，你煮肉片粥、煮其他的粥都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做。下次你的粥煮出来，绝对会比一般外面卖的还好吃。你下次可以试试看。